婆娘，你简直是泼妇，如果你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可以告你破坏她的名誉啊。你们一家人都不是好东西啊，你卖假药，女儿当狐狸，现在连儿子要当小白脸。妈别说了，进去搬呐，小百姓就搬呐，去搬呐，你搬进去，你搬。妈，你吵什么吵啊，我才不这样嫁给他。也没什么好流泪的，你听到了吗？听到了吗？你相不相信我现在就杀了你？你敢？被调查，不过最后我会被判自卫杀人，定罪。你这个混蛋，你有胆就开枪啊！开啊！开啊！超度，彩凤叔，小贝一定会回来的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，可是老的他说，不要，不要。江湖，我也希望不用这么做，让他的魂魄在外面漂泊。很惨。我到现在还是一事无成。我们是一家人，当然是有福同享，有苦同当。泰山，余朝，我们坐下去。你一定会有出头天的。
安排。命运决定让你回来，就不应该逃避。我不是没有机会让你们知道我还活着，可是我宁可让你们觉得我已经死了。我回来不是我想见你们，而是我真的是无路可去。请你让我选择我自己想要走的路。有一天我会离开这里，永远的离开。能不能重回到那一年？